有几个公公啊？一个而已。一个公公哦。对啊。所以公公抓走我就不会抓走你。对啊。真的。他们都会抓走爸爸。所以不会抓走妈妈。对。我们一起。可是你今天有玩 iPad 2哎，公公会不会抓你？不会。为什么？因为小孩子要玩 iPad 2。小孩子要玩 iPad 2。对呀。那你被公公抓走啊？我不要。你才不是。嗯？你说什么？洗切图啊。那你还要不要玩 iPad 2？洗切图有 iPad 2。洗切图在玩 iPad 2。我 iPad 2给你好不好？我不要。啊，你不是喜欢玩 iPad 2？我不喜欢。为什么？我们明天在玩 iPad 2。那明天也会被公公抓。不会。明天不会被豆豆抓。我现在给你 iPad 2，你玩。好啊。好啊。好啊，那我给你啊。等一下公公来抓你。我弟弟。好，那公公抓你哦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公公来了。哎呦，什么声音啊？哎呦，什么声音啊？我抱走了。给你啦。我不要。给你，快点，公公要来抓你了。拿着啦，来啦。我不要。来啦，拿好。不要。我想睡觉。那我把 iPad 2丢掉。给你啦。我想和你。给你啦。我想和你。给你啦。我想和你。那你跟我一起去泡啊，公公在外面呢，我会怕啊。爸爸去泡而已。爸爸被公公抓走了。那你跟我去啊。都没有打到别人。有啊，有声音呢。哎呦，那什么声音啊？他走了。没有，那什么声音？走。哦。哎呦，妈妈会怕啦，你保护我，你去给公公咬啦，去，不要黏我，你去。